家好，今天我们的减肥餐是牛龙果配鸡蛋做个沙拉，来点醋杀毒去菌。我们把鸡蛋的表面细菌洗净，一开煮六分钟。根子去掉可以做肥，蘑菇抖散备用。来点橄榄油，色拉油也可以，温油下入蒜，蒜炒香后下入蘑菇，放入鸡粉，来点蚝油去除蘑菇的土腥味儿，分钟出锅备用，放点小辣椒。蒸色蒸辣，牛龙果一定要最后切，以免氧化变黑。来点醋，以免牛龙果氧化变黑。沙拉酱可以多来点，增加浓度。